唱出你的心声。用我的掌声，鼓励着你的歌声。因为咱厝的歌，朋友嘛过来听。咱厝的歌，天气嘛过来看，愈唱愈好听。唱出咱心声，音乐来唱歌拼输赢，音乐来唱歌拼输赢。唱歌拼输赢，愈唱愈出名。各位乡亲，各位厝边头尾兄弟姊妹，大家暗暝好。各位现场的朋友，各位电视机头前观众朋友，大家暗暝好。这道来是民生上好卡，唱歌拼输赢。愈唱愈出名。听说咱今仔的这个观众朋友来自群也特殊的群体，就是来自咱全球农哈泉州农校藏族班的同学们，你们欢好。迎！啊，哇，都是坐在中间的这一排，对吗？是。顶礼拜就要开始，咱就开始采用这个大声队跟虾米队来进行 PK。大声队对上少侠队，嘿嘿，我跟你讲，这届阮是胜券在握啊。哎呀，我跟你说哦，虽然是顶两场的这个初赛，对不？是，恁是略胜一筹了。嘿那所以就咱的这个选手给伊请出来，来，有请咱两位选手上闪台。亮登场。各位观众朋友、评委老师，大家暗暝好，我是李贺阿燕。阿燕，欢迎。阿言，大家暗暝好，我是4号选手思海。欢迎思海，各位观众朋友、各位评委老师，大家暗暝好，阿明好，金杯。金杯，欢迎。杯欢迎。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暗暝好，评委老师好，主持人好，我是16选手丁怡庆。各位朋友好，我是10号选手小林。好，欢迎小林，各位朋友暗暝好，我是12号选手吴淑琴。欢迎苏婷。其实咱今仔这个选手真正是非常的闪亮哈，是希望恁刷来有更加闪亮的这个表现，好些不？来个好好准备者，谢谢。那么咱的节目特别感谢中国民生银行全球分行的大力支持，欢迎感谢卫视球队，感谢宜家中社。感谢。那么刷来要为观众们介绍的是咱专业的评委老师，头一位是国家一级演员陈江峰，欢迎江峰老师，再来是咱的王天南王老师，唱歌拼输赢冠军黄雅诗，欢迎三位。也是咱上届赛的歌手哦，是民生上好卡唱歌表输赢，愈唱愈出名。马上进入第一轮。第一轮，每场6名选手按号码牌顺序3线演唱1遍半的歌，由评委拍分，得分自4位暂时增添，后2位排定。传承闽南文化，服务良化乡亲。泉州电视台闽南语频道。首先要邀请的是2号选手小燕子参赛歌曲是。对。千江水，千江花，千里香，千重山，千里江山我上水。万里花，万里城，万里树，万里烟，万里风霜我上了条。什么款的杀气，什么款的歌声，什么款的骁勇，令我心马对风地。什么款的爱情，什么款的娱乐，什么款的温柔，乎你呀拢是你。情归情，浪子的传说，如今拢会在记。情归情，浪子的传说，如今拢会在记。啊，对着你的心，对着你的人，对着你的情，对着你的无讲理。啊，烦
请咱的评委老师为2号选手小燕来拍分。是。上时电视机前观众朋友，赶紧来举起手机来参加阮的投票，922加上你猜中的冠军的编号，发送到106288882。是阮的奖中的抽出一位幸运的观众，那么可以拿到阮的大奖，阮的大奖是由泉州全武商庙提供的价值2188块的山水抽油烟机一只。哇，真赞！来看分数哈，来93.03分，92.80分，92.80分。郭小远的平均分数是92.88分。好，谢谢。好，马上我们迎接的是咱的4号选手思海。带来歌曲是《爱你一世人》。你甲我秘密的爱情，永远坚信。不愿来分开，为着两人生活打拼，较苦嘛不惊，甘愿为你快乐悲伤，一生跟你行，将来完成一个家庭，快乐幸福做伙，平凡过一生。可比是天顶的星，相信捌去照着你的心。我爱你一世人，可比是溪边的水，老啥捌去，一有为你等。人，可比是天顶的星，相信捌去照着你的心。我爱你一世人，可比是溪边的水，老啥捌去，有为你等。好啦，来看你的分数，93.05分，93分，93.00分。思海平均分数是93.08分。好，谢谢。谢谢，感谢。马上迎接的是6号选手朱金培参赛歌曲《翻倍》。看到门口迄双的，想要问你啥人的？你讲无啥好解释。因为咱的感情出问题，为你付出着一切，如今换来你的反悔，从今以后莫相找，是你害我这呢狼狽。一句话，一滴话，我的春天在落雪。我目的缘分拢袂提，原来你的真心全是假。你的情要倒找，望我自己的冤错。到底我是算啥货？讲好清楚，我会帮你自由飞。一句话，一滴花，我的春天在落雪。我目的缘分拢袂提，原来你的真心全是假。你的情要倒找，望我自己的冤错。到底我是算啥货？讲好清楚，我会帮你自
口号。口号。哦，谢谢。金培，金培，舍舍我我其其谁谁？好，来看你的分来数：92.08分、92.95分、93.10分。如今为平均分数是92.71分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马上迎接的就是虾米队，好，硕果仅存的一是名大将啊，就是咱的张义钦。船若要靠岸，就爱找顶头。我若要出外，上烦恼是妈妈，身躯一粒衫。心里享受一针一线，人生一条路，一步一步牵阮行，一人一人甲阮吃。我若送你心痛，我若要你不甘吃，我若哭你的。目屎着切袂干，我若跋倒，深深沾煞你心肝。我恨什么命？我改什么命？我怨什么痛？搁甲痛，嘛是伊，因为我是你。心头嘛，我恨什么命？我改什么命？我怨什么痛？搁甲痛，嘛是伊，因为我是你的心头嘛。来看你的分数，是93分，哦92.60分，93分。因为佢平均分数是92.87分。好，谢谢，感谢阮的虾米队。果然是可敬的对手啊！当然的是，咯。所来大仙队要派出这位郑小林。哦，10号选手参赛歌曲是马醉。马醉是为着爱情有意，一时才会想袂开。你明明知影，阮袂当无你，也是向心做你。结缘的时，经营日记，变心的时，无讲理，叫我要安怎才陪你？啊演去，啊演去，惨酒甲啉落去，希望最后将你放袂记。结论的时，经营日记，变心的时，无讲理，叫我要安怎才会离？啊演去，啊演去，惨酒甲啉落去，希望最后将你放袂记。高分数93.10分，93.10分，93.20分。郑小林的平均分数是93.13分。哇，谢谢哎，谢谢谢谢，感谢小林。马上请上是咱今仔日最后一位选手是苏琴。是，伊要演唱的歌曲是《无你的城市》。讲过的话，每一句钻入心肝底。想要晓这段感情，会变做长线的风吹，伫这个
离开伤心的所在，你袂开爱你、想你、望你的日子，伫一个无你的城市，心肝内想的人也是你，怎样孤单来过日子？伫一个无你的城市，伫一个无你的城市，心肝内想的人全是你，离开伤心的所在，你袂开爱你、想你、望你的日子，伫一个无你的城市，心肝内想的人也是你，怎样孤单来过日子？伫一个无你的城市。啊，看分数好啦，好不好？啊，看分数来。嘿，来。 93分，93分，93.10分。苏琴平均分数是93.03分。非常动情的歌声哈。哦，谢谢。来，刷来咱迎接咱今仔所有的这个参赛选手上台。那么这6位选手这个头一轮的这个演唱，评委老师唔知有什么款的这个印象？是。你也具备这种非常好的声音条件，然后也好的舞台形象，但是你今仔头一个歌吼，我感觉有一点点小小的失误，有一个尾音的关音给无起去，所以我希望你伫咧接来这轮内面继续加油，讲这个歌曲更较讲熟悉淡薄。 好，然后我要说一下10号选手小林，我感觉你今仔的表现哦，比前一场来讲更较好哦。然后规个声音交你的状态给放更较开咯，所以说我希望你接落来也是继续加油。谢谢。小燕唱歌要夹情哦，爆发力也很好，但是你的声线哦比较硬。我们的爆发力啊要有点准备。 人家你说你想到唱高音哦，忽然间喺其中就走你搞高音，搏你起。无，咱若拍人拳头，我就揪来才正去。你一鼓揪来就正去了。所以这条是声线啊，声音的线条啊要柔，刚柔并济哦。是单用仅仅有刚不行，还要柔。说了几说了几是这个金培哈，金培这个音色非常的厚实。 哦，厚实，音色很统一，音色也统一。缺点是音色较少变化，较少音色上的变化。因咱感情变化，咱思维都系音色的变化。所以你这个要做音色就讲究变化，这不能听厌烦啊。这就到这里。 12号哦，你一上场哦就已经投入去前景了，而且你对歌手袂歹。 就是安尼，唱歌就是安尼。安尼到底咱头一轮是倒4位选手暂时晋级，倒2位是暂时台顶呢？请看大屏幕。暂时晋级的是10号选手、9号选手、11号选手、2号选手。台顶是7号甲6号。好，落场休息者，准备比赛。民生上好卡，唱歌表输赢，愈唱愈出名。马上进入第2轮。 第2轮，暂时晋级的4位选手，跳口组队 PK 1边半的歌，由评委加牌，决定每队1名胜出，1名台顶。经过这轮 PK， 2名胜出者直接晋级，另外2名台顶。A 组的选手倒2位，哦，这 A1、A2、B1、B2无大吼。是。安尼2位 PK 马上开始，小燕你要参赛的歌曲是？梦中做5人。 梦中残花见，梦起大错乱滋味。无论家己你不知你相逢也有时，你甲我注定分离。青色海岸，白色的山。
两双脚因无声点点行相偎，风地唱歌，阮来作伴，你我人的无牵手的勇气。想你彼一暗，想是茫茫寂无期未当，故乡话借袂着希望啊。孤单一个人，雨水淋淋，花蕊是清芳，想要来挽回已经慢。想你彼一暗，梦来心痛，莫可以平安，阮也是无法度袂起来。我一个人，一条情歌，阮也唱袂煞，天顶星也笑阮是戆人。少年的青春来做替水唱嘛已经变，无滋味的阮叫错过的。敢讲你不知，一世人无两回，情爱的机会。想你彼一暗，想是茫茫寂无期未当，故乡话借袂着希望啊。剩我一个人，雨水淋淋，花蕊是清芳，想要来挽回已经慢。想你彼一人，梦来心痛，莫可以平安，阮也是无法度袂起来。我一个人，一条情歌，阮也唱袂煞，天顶星也笑阮是戆人。月夜陪伴阮做眠下组 PK 选手四号四海乌色吉他。就是为着生活来到北部来唱歌，唱大着阮上爱的记乌色的吉他，带着3分水1分钱的感觉，唱着一首一首的情歌。舞台顶闪闪烁烁的风景笑着我，嘛笑着一对一对男男女女的形影，看因踏着优美缭乱的舞步，随着我的琴声，我的音乐在变化。你敢是甲阮同款有感慨？也是有心事想要讲予人知。借着小手甲悲伤吞落目肚内，随着音乐热情的节奏来麻醉灵魂上痛的所在。哀怨的歌，忧愁的歌，我唱嘛唱袂煞。一暝唱到天光，阮不知要唱啥。孤单的我，伤心的我，要唱予谁来听？只有啉酒的人，伊上了解我；只有听我的人，伊上知影。乌色的吉他，永远陪阮行。到底是2号还是4号？请评委老师准备好选，1、2、3。4号1票，2号1票，4号2票，所以晋级的是4号选手四海。等你好好的加油，好，谢谢，谢谢。马上迎接的是咱 B 组 PK 赛，首先3款欢迎的是大生队的这个小林参赛歌曲是《痴情叫你》。虽然咱暂时来分开，阮永远爱你。每一暝想着你，只要你的情，你的心陪，伴踮阮身边，不惊
行风雨寂寞孤单的滋味。一生的痴情寄予你，安慰你对阮的情意。阮的心只有你，阮的情苦问题，阮一切拢是为你。一生的痴情寄予你，希望你唔通来袂记我对你这段情的意义。痴情寄予你，安慰你对阮的情意。阮的心只有你，阮的情苦问题，阮一切拢是为你。一生的痴情寄予你，希望你唔通来袂记我对你这段情的意义。一生的痴情寄予你，安慰你对阮的情意。阮的心只有你，阮的情苦问题，阮一切拢是为你。一生的痴情寄予你，希望你唔通来袂记我对你这段情的意义。一生的痴情寄予你，希望你唔通来袂记我对你这段情的意义。12号选手黄舒琴，胜者为王。胜者为王，莫讲失败是英雄，好乐平庸，要机会成功，成败无常，可比起落的太阳，再现江湖，掀起温暖的波浪。站在这个混乱的世界，甲人的输赢，每一个暗淡的深夜，有啥人看见我的孤单？飘浪的生活，多强的生命，暗藏着阮两个性命。黑暗的社会，无情的车拼，失去了正义的命。错乱的思维，少年的冲动，违背了阮的理想。知影牛步的才是英雄啊，胜者为王。飘浪的生活，多强的生命，暗藏着心内的惊惊。黑暗的社会，无情的车拼，失去了正义的命。错乱的思维，少年的冲动，违背了阮的理想。知影牛步的才是英雄啊，胜者为王。那么咧，再来呢，请咱评委老师准备好些，到底是咱的10号选手，还是12号选手？请加摆。12号1票，12号2票，10号1票，所以晋级的是12号选手。恭喜晋级咱的决赛。是进入决赛，好好的加油。不要紧啦，而且落顶好好的准备下一轮。继续。好，谢谢。民生上好卡，唱歌拼输赢，愈唱愈出名。马上进入第3轮。第3轮，第1轮台顶的2位选手，三煞演唱1边半的歌，由评委加排，得分前1位暂时晋级，后1位淘汰。
马上要迎接的是6号选手朱金培参赛歌曲是痴情无药医。已经暗，伊伫徛在路中等来的人，繁华都市的梦，过去两人的疼痛阴影，梦醒变空，为情为爱。千千万万年以后有缘同款，陪你我心甘情愿，听你无分无怨叹。过了今夜以后，只剩我一人。痴情无药可医，为何天地这大偏偏选你？痴情的我做无伴，做无你可我，从今以后心灵比冰山较寒。7号选手张怡琴，不应该爱你。断肠时，茫然因，生死都要求一片。情难断，断袂离，只剩伤痕累累。我用痴情白自己，不应该爱你，不应该爱你，怎会偏偏你袂开？不应该爱你，不应该搁爱你。徛在雨中厝外家己，我会用时间将你放袂去，才知家己不捌绝情两字。不应该爱你，不应该爱你，怎会偏偏你袂开？不应该爱你，不应该搁爱你，徛在雨中厝外家己。我会用时间将你放袂去，才知家己不捌绝情两字，才知家己不捌绝情两字。那么到底是哪几位晋级的评委老师？请假摆。7号1票，6号1票，6号2票，所以晋级的是恭喜 Smile 6号选手微笑哈，晋级是，但是7号都爱淘汰啊。哦，所以咱的金杯先到场休息者，准备比赛。来，稍等一下。哎呀，咱虾米对唯一的一名大将吼，直播咱的舞台，不过不要紧，咱吼来到这个舞台，学的就是种经验，对不？
学习。是，小水有吸收的这经验，那么说啊，咱听咱老师的点评，这好些不？来，你点评，水老师来点评你。是。王定南老师，这歌我唱袂歹，这个歌我下伊唱，但是为怎啊啦？为怎啊伊咧袂评着啦？我怎啊无加伊的牌啊？主要是音准有淡问题。音准。音准就是起色啊，就用起色唱歌。唔通用喉唱歌。用喉唱歌，我咧你头一块唱就用喉做唱歌，这块唱袂歹，但是也是有暴露咱音准的问题。哦，希望你谢谢老师。谢谢，感谢，谢谢。民生上好卡唱歌表输赢，愈唱愈出名。马上进入第四轮。第四轮，第二轮台顶的2名选手，甲第三轮暂时晋级的1名选手，三线演唱1点半的歌，由评委拍分，1分最1位直接晋级后2位台顶。马上邀请的是咱的2号选手小燕子参赛歌曲是歌声满天下。莫个紧啊，上歹心衫也来换，莫个想我。做阵来去甲一团，莫甲讲啊，电话怪机你上大，莫甲闹啊，新闻看着头会痛，莫甲闪啊，我来陪你，你陪我，掌声鼓励，音乐的歌声满天下，莫甲唱啊，大家讲假唱一段。好歌遐多，上点的拢不管啦。老咧咧音乐声，永远是咱的伴。快乐爱趁金额，天若落来嘛唔惊。莫去乱啊，较紧来插一脚。唱歌的人拢同名，叫对对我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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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啦啦啦啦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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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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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啦啦啦啦啦啦，啦啦啦啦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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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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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10号的郑少林带来歌曲《看福开》。为着生活，年甲日地操，哪有人工通去逍遥？压力亲像一块竹重的石头，有形中将心肝得条条。有苦衷讲袂出过哪后，有目屎拢藏伫脚趾后，苦闷难消，有滋袂了，生活甘着过甲这硬斗。看好开，若看好开，比较无必要，真心的人着袂可能。苦衷讲袂出过哪后，有目屎拢藏伫脚趾后，苦闷难消，有滋袂了，生活甘着过甲这硬斗。看好开，若看好开，比较无必要，真心的人着袂可能。朱金培演出的歌曲《爱到无命变在惊》。消失的日情，冷淡的温存，我在无暗的空气中，找找最后的可能。
吵闹的声音，无聊的剧情，一段感情渐渐变化，事到如今我才知影，是毋是爱甲无命不知惊，听开伤痕才知听。笑望温柔的笑容，是美丽的陪伴。是毋是当过酸涩不知寒，失去了后才知输赢。原来今生的孤单，离咱初见面的时，早已经注定。是毋是爱甲无命不知惊，听开伤痕才知听。笑望温柔的笑容，是美丽的陪伴。是毋是当过酸涩不知寒，失去了后才知输赢。原来今生的孤单，伫咱初见面的时，早已经注定。来，休息请小燕向最直播，请评委老师为小燕来拍分，93.90分，93.30分，93分。何小燕的平均分数是93.40分。好，谢谢。有请小林。嘿，红色的啊，这个穿绿色哈。请评委老师为咱的这个小林来拍分。是。93.80分，93.40分，93.20分。等一下，你平均分数是93.47分。谢谢。好，谢谢。来，金杯啊！请评委为金杯来拍分，93.50分，93.30分，93.10分。金杯平均分数是93.3分。所以3位晋级的是李小林，恭喜恭喜！是，所以来感谢小林哈，来。老张准备。恭喜。老张准备的是已经是个冠军的这个比赛了。对啊，对啊。来，台顶剩2位，最后一张门票的争夺战。是。民生上好卡，唱歌拼输赢。愈唱愈出名。马上进入第5轮。第5轮，第4轮台顶的2名选手三线连唱1遍半的歌，由评委拍分，得分全1位晋级，后1位淘汰。小燕要参赛的歌曲是《水英雄》。不知影水的滋味，酒国英雄是我命。酒场内无爱伤悲，分一支，冰冷一嘴。烧酒啉啉啉啉好醉，酒杯停停停停白云里。人讲酒酒酒无滋味，是因为你决心要离开。谁知影要来世时，水英雄敢袂归暝。烧酒啉啉啉啉好醉，酒杯停停停停白云里。人讲酒酒酒无滋味，是因为你决心要离开。谁知影要来世时，水英雄敢袂归暝。第5轮 PK 选手6号朱金杯马芬芳。为着你身躯的马芬芳，脚步踏出心头乱，要见你一面真困难。你是等到日头暗。为何你不将情愿幸福甲悲伤相连？梦中情一场梦，梦中情一场空，得袂着的
生啊只为你痴，袂分芳。一生啊只为你痴，袂分芳。好，再来小燕向一步，请评委老师为咱的小燕子拍分，93.70分，93.50分，93.20分。我小燕的平均分数是93.47分。好看金杯的这分数就知影到底倒一位晋级了。这分数就超过93.47分才有希望。来，请评委老师来拍分，93.30分，93.40分，93分。规金杯平均分数93.23分。所以晋级的是小燕。恭喜小燕！冠军赛加油哦！也感谢金杯，谢谢。来，咱也有请进去咱的决赛的另外3位选手，请上台。来，就是小燕以及10号选手小林，4号选手思海，12号选手苏琴。希望恁在那个冠军赛时阵继续加油！加油！你身上好看，唱歌表输赢，愈唱愈出名。今日节目就到这里了，观众朋友再会。感谢，再会。欢迎拿起手机来参加投票，求你加上你喜爱的选手的编号，发送到1062888奖励是简单2吹188块的全球全屋商标提供的山水抽油烟机一只，赶紧投票，再会。拜拜。我不知要唱啥。孤单的我，伤心的我，要唱给谁来听？只有啉酒的人，伊上了解我；只有听我的人，伊上知影。只有迄支乌烧的吉他，永远陪阮行。